近距离这天跟媒体见面，宣布开唱。本来是歌手的身份，不过他觉得自己更像一个新郎官。会今天就很兴奋，今天的感觉啊，刚才跟同事说，好像我今天是结婚，今天是白酒。每一个朋友进入来，我就恭喜你啊，谢谢，喝多一杯啊，今天很开心，觉得很荣幸，也是很幸运，这么快可以有自己的演唱会，还有下个月就有自己的专辑会发行，所以就很开心，很兴奋，所以我的演唱会叫 Welcome to My Dreams， 我就希望我这个梦想现在就成真了。梦想已成真，不过要梦想更圆满，阿飞还要努力。我跟导演啊、老板都有想的很多啊，我们希望就是音乐新的部分就比较多，还有我自己喜欢的比较摇滚的 rock and roll 那些，所以很多部分就会有很多吉他、很多 rock 啊一些，还有我也想在我人生当中有几首歌对我就是很重要的。就是令我想做一个歌手，就是这几首歌，所以就想表演这几首歌呢。郑俊宏因为参加《星梦传奇》而胜出，才能完成歌唱梦想。这一次开唱，远在美洲的家人都会回来支持呢。当然，妈妈会回来。除了妈妈，也有我很多家人都在加拿大回来，我婆婆、我外婆也回来，但是她已经80多岁了，所以我就很感动。我希望在演唱会里面会送一首歌给他咯，所以很感动。我妈妈就下个月就回来了，所以就会开始有很多爱心的汤可以喝。阿飞希望喜欢他的歌迷会更专注在他的音乐上，所以唱歌以外不搞花巧。我也没有这个打算来脱衣服那些，但是也有在锻炼，因为在我知道要做演唱会那个体能也是很重要的，所以也有练，也有在做去健身房啊，也有去跑步练习，所以脱衣服就还没想到，应该不会吧，但是也是要练好。嘉宾方面还在邀请中，但阿飞希望会看到各位星梦战友来撑场呢。我也想，因为我们就上一年就是星梦传奇了，所以我们有一个经历一个很火的游戏在这里。如果他们有空的话，我就欢迎他们上来玩；如果没有空的话，我希望当晚就来看我这个秀就好了。所以希望他们有空了。十一月底。